五名嘅反对派总统候选人唔理会政府嘅禁令，当地时间星期三喺金沙沙举行示威，要求总统选举重新投票。其中一名候选人发邮路嘅总部至少有100人聚集，防暴警察到场驱散示威者，双方爆发冲突，警员发射催泪弹，又同示威者互相投掷石头。发邮路表示，冲突中有11人受伤。又向记者展示一个弹夹，是警员用实弹对付示威者，而警方就否认有使用实弹。刚果今个月20日举行的总统及议会选举，有多个票站投票延误，甚至没开门，亦都有国际观察员指投票时间不合法地延长。五名的反对派总统候选人要求重新投票。国家独立选举委员会在星期二公布，根据已经点算的选票，现任总统齐泽克迪得票近79%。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！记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揿钟仔先，撑我哋撑真相啊嘛！